跟你们去救文景，不过你得帮我准备一件东西，凝烟草。父亲，我参悟出了无双之月的另一层奥义，血祭。无双之月吸血的时间越来越长，照这样下去，老夫撑不了多久。扫码关注若森画江湖官方微信，画江湖全系列最新资讯尽在掌握。这就是夜明峡谷了，不过丑话说在前头，我可是不会陪你进去的。那是什么东西啊？人家好怕啊！你不进去，要是跑了，谁救文静？我进去了，要是死了，谁救文静？你既然从未进去过，又怎知一定会死呢？年轻人，活着进谷的我见过不少，活着出来的，我是一个都没见过。我要是你，就乖乖在这儿待着。你留下，看着他们两个。喂，为了我，你也要活着出来啊！切！
父亲何故叹气呢？只怪我当年手软，终究留了你这祸患。父亲此言差，你的腿跟我这些年的遭遇比起来，您受的这点罪，或者说您现在受的这点罪，根本不算什么。高，实在是高啊。我要不演得像一些，您能留我至今吗？事已至此，你想拿我怎么办？杀了我？亲手弑父吗？儿子做不到啊。哼，这种事你都要假手于人吗？不不不，非人。这是儿子派星宇何卫专程从望宁谷请回来伺候您的。石禅，父亲别怪儿子心狠，儿子的狠都是您教出来的。司空贤，你别以为除掉我就能坐上天下盟主的宝座。不迈出这一步，我连命都保不住，还争什么天下盟主？哼，你别高兴得太早，我之前在你身上动的手脚没那么容易解开的。你要是强行运功，轻则武功尽废，重则暴毙身亡。父亲，你慢慢享受吧。好儿子，这是爹送你最后的礼物。只要挨上一下，脑袋非开花不可。
这个女人现在失去了对塞外的掌控，对我已经没用了。别以为我不知道你心里想的是什么。要不是我，你死在完颜修的手里八遍都不止。又怎么了？怎么会？司空震九死了。死了？你是说宗家家老司空震九死了？我的眼线是不会撒谎。现在的盟主宗家，由他的长子出面主持大局。长子？你是说司空显？那个被司空震九关起来的傻儿子？这么多年来，司空显一直在装傻，司空震九正是被他所杀。好深的心机。怎么，是不是觉得我还有些利用价值呢？瞧你说的。此次去往中州，司空显势必加倍防范。真没想到，这女人的触手已经伸进了盟主宗家。我只需坐山观虎斗，静待你与司空显斗得两败俱伤就好。不过中州我不熟，他在那边有根基的话，自是再好不过。宗家内耗，司空显虽然胜出，但元气受损，必有可乘之机。塞外已失，北地易主，完颜正又南下明凤。这中州便是最后一块肥肉，等时机成熟再除掉也不迟。迷阴草，母亲。阿正，你真是太让我失望了。我一心让你登上天下盟主的宝座，没想到你却为了一个文静来这儿采什么明阴草。你对得起我为你付出的一切吗？母亲，你听我说，我是绝对不会让文静成为你的绊脚石的。不要。今日，父亲，完颜臧只是瞎了眼。为了你能够顺利继承玉龙堡堡主之位，我把完颜龙都放逐到了囚龙岭。大丞相已经是别人的野种。什么？想来这个贱人害我丧命，你在背后也没少出力吧？完颜臧，所有的事情都是我做的，与阿正无关。你这毒妇，枉我如此信任你。你们不要再打了。二弟，怎么能对一个女人下如此狠手呢？玉龙堡的家事不劳大哥费心。家事？完颜正可是我儿子。真的吗？确定这贱人跟老三就没有一腿？阿正，尹龙，完颜正到底是谁的种？我也想知道完颜正。
正到底是谁的种。母亲，司空贤的谶语到底是不是真的？宗森是不是我的父亲？你的目标只有一个，就是成为天下盟主。放屁！他要不是我儿子，就不能继承天下盟主之位，根本就不是你儿子。阿正，你一定要救活文静，她可是你同父异母的亲妹妹啊。别做梦了，贱人在外面不定还有多少男人呢。你说这小子到底是谁的种？谁的儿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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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谁的？够了，都不要再说了。取你性命。如果那个世界的他死了，这个世界的他也将不复存在。死而复生，告诉他杀人犯出现了。开棺验尸，带走。是。这可怎么办呢？给你三天时间，我要见人，死要见尸。阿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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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让我杀！若想阻止这一切，你就必须到异界找到他。我见到了聂阳霄，你到了一个不属于你的世界，没有做梦的权利。谁来了也没用，兄弟们，我惨！有二哥在你身边，绝不会让你受到伤害。是时候把我一生的心交给你了，空小姐，我们又见面了。只要你屏住呼吸，便会拥有超长的能力。你们竟敢侮辱我的空灵会！扫码关注画江湖之幻世门生官方微博，并加入官方 Q 群，即可掌握最新消息。哦，对了，还有萌萌哒官博君等你调戏哦。一点香坠，小白杯，野花白龙，雾梦碎，花飞，雪落无声。香满东城，亭上花灯，亭下美人，廊柯间舞桥，举影自知欲笑，一叹笑意回荡。冰轮踏月影，神色惊空里，一回望，一穷意。同醉醒，结连阴红尽。
大公子大驾光临，不知有何贵干呢？中正不瞒炎龙了，动手了。这瓶阴草比我还重要啊！没有药，什么手段都白